大家好，欢迎来到民间故事的世界，叙述者是高朗。我们来到今天的故事，民间故事，妻子睡觉，在床底下藏住两条黑蛇，丈夫，你真不知害臊。北宋时期，山东密州的竹山脚下流传着一桩怪谈，这桩怪谈从一个叫黄华的镇子传出，每当说书先生扶持一响，堂客们纷纷倾耳侧听。小玉，快走，一会儿强盗追上来了。只见一条鸭肠小道上，一位锦衣华服的老汉催促着身后的人。那老汉身后跟着个月末着十六七岁的姑娘，她衣不兼裁，脸上也脏兮兮的，沉重的行囊把她肩膀压得吃痛。她对着老汉哀求道，爹，我实在走不动了，若是那伙泼皮追来，我们把这些珠宝给他们便是，大不了咱们换个地盘东山再起。老汉看着女儿天真无邪的神态，摆手说道，咱家这些钱财是爹爹大半辈子打拼出来的，怎么能拱手赠给他人，何况这里面还有你的嫁妆呢。可是爹，我真的走不动了。那小姑娘卸下了包裹，撞在地上发出哐的一声。老汉见女儿实在倦了，于是将自己的行囊与对方调换了下，那姑娘接过父亲的行囊挎在肩上，瞬间轻松了不少。老汉名叫孟云，他经商大半辈子，为人谨慎又精明，本来他的绸缎生意做得很平顺，可是最近几日镇子上来了一伙来历不明的强盗，他们无恶不作，许多官绅被洗劫一空，下一步遭殃的便是商户。反正这些年孟云在镇子上卖绸缎赚了不少钱，于是他决定搬家，寻个地盘东山再起。临出门前，他特意嘱咐女儿孟小玉捧一把泥巴涂在自己脸上，再换上破旧的衣服出门，而他却和平常一样的装束。为此女儿不解地问道，爹爹，你怎么不换身衣服？老汉忧心忡忡地回道，你一个女儿家穿着光艳逃难太招人眼，何况你还背着这一包财宝，而我在这镇上几乎人人都认识我，伪不伪装都无所谓。姑娘凑前翻了翻老汉的行囊问道，爹，你出门打扮的这么体面，为何身上还要带上银子呢？你就不怕被这伙强盗惦记上？老汉听罢略带狡黠的笑了笑，回道，这镇上谁都知道我是有钱人，如果我被强盗抓到，而强盗却一无所获，又会对我怎么样呢？还是要带一些银子诓一诓这群土匪。在老汉耐心的解释后，姑娘恍然大悟，直呼受教了。他们三更出门，在披着西光将要翻过山头时，小姑娘逐渐放下了警惕，她见父亲被那行囊压得厉害，于是又把行李兑换了过来。走到竹林尽头，忽逢松树林，这时她感觉覆水翻脚有倾泻之意，便匆匆钻进了旁边的茂密之地方便。在他赶回来时，透过枝丫缝隙看到三个彪形大汉正手持短刀将爹爹围了起来。孟掌柜，这路是我们三兄弟修的，既然你路过了这里，就留下买路钱吧。说话那人是个独眼龙，满脸横肉。求求好汉饶过老朽吧，老朽家中还有染病的老母亲等着我回去团圆呢。孟老汉一边哀求，一边握紧了身后的行囊。看你这老东西，真是敬酒不吃吃罚酒，你身后藏的是什么？快点给我拿出来。眼见厉声威胁没有用，其中一位大汉抬腿便将孟老汉踹翻在地，此刻行囊里白花花的银子抖落了出来。这三个穷凶极恶的歹徒望着这一地银闪闪的东西，眼神里闪出奸邪的目光，他们顾不上面子，
三个人如同饿狼般扑向地面。这块是我先捡到的，你滚一边去。放屁，这是我先拿到的。他们三人推推搡搡间，让孟老汉有了分神的机会。他一扭头，看到女儿正窝在不远处的树后盯着这边，他眉头缩在一起，朝着闺女使了一个眼色。这时旁边警惕的强盗观察到了孟老汉的异常，他愤愤地问道，小老头，你在乱瞅什么？是不是有同伙？孟老汉立马收起眼神，装作万念俱灰的神情，趴在地上痛苦地嚎叫起来，你们这群挨千刀的，把我一辈子辛苦赚的钱都抢走了，你们会遭报应的。我早知道就把这些银子捐了，也比落入你们贼人手里强。躲在暗处的孟小玉闻到父亲哭声，知道这是父亲在给自己暗示不要出来，但是他看到父亲陷入危险境地，怎能坐视不管呢？于是他左思右想，寻找解救之法。在这群强盗分赃之后，领头的强盗猜测孟老汉经商多年，不可能就这点家底，对方又哭又闹，说不定是在使诈转移他们的注意力呢。于是他上前一步，拽起孟老汉的领口，将对方提了起来。狡猾的老头，你快说，你把其他钱财藏在哪了？不说就送你去黄泉。孟老汉见着对方凶狠起来，知道自己那点小伎俩被识破了，不过他心里也暗自庆幸，只要女儿没事，他即使命丧于此也值了。就在孟老汉被勒得脸冒青筋时，一头母鹿突然从林中跃出，冲着他们三个直撞过来，他们躲闪不得，欺负孟老汉的那厮被撞飞了。这哪来的畜生，可疼死我了。强盗懊恼之时，又有一群黑压压的乌鸦从他们头顶飞过，紧接着松树林里也传来竹节噼里啪啦的折断声。听说这松树林跑来两只老虎，不会是这家伙出来觅食了吧？那咱们可不是他们的对手，赶紧开溜吧。两个没事磨心眼的强盗明显慌了。咱们三个人，你怕什么？如果惹急了这畜生，还有这老头当诱饵呢？强盗头子冷笑着说道。要不我们走进去看看？在一人的怂恿下，那两人胆子也大了不少。孟老汉知道是女儿在里面设法救他，于是拼命反抗，边挣扎边吼道，你们要去寻死，别拉我进去，那里面可是死过人的。强盗见老汉如此胆怯，心里的寒意再次袭来，在他们蹑手蹑脚地靠近林子入口时，几声凄厉的猫叫声从深处传来。这三个人高马大的强盗以为自己真是撞见邪事了，扔下孟老汉一溜烟跑没了。闻到外面安静了些，孟小玉从林中一瘸一拐地走出来，孟老汉不顾身上伤痛，赶紧关心起女儿，焦急地问道，女儿，那林中猛兽有没有伤到你？孟小玉扶着腰摆了摆手回道，无妨。原来方才的异响是孟小玉制造出来的，她将母鹿赶跑，将乌鸦吓飞，就是为了制造出猛兽出行的假象。为了让乌鸦们受惊，孟小玉爬到了树寒，疯狂摇晃树枝。只是孟小玉救父心切，她一不留神左脚踩空，从上面摔了下来。也许是福大命大，他正好跌落在一条受伤的黑猫身上，黑猫无意救他一命，自己却被压死了。孟小玉看到那条猫尾巴上还沾有血迹，看样子是刚分娩不久。孟小玉想到这儿更感内疚，他对着黑猫尚且温热的尸体低下头，将额头撞在地面上。在四处寻到一番好位置后，他用石头铲出一个深坑，将这条母猫埋了。自此他们父女俩离开了密州，
去往了开封。孟氏父女俩到了开封重操旧业，他们家卖的绸缎样式好看，刺绣的针法和绣法也很巧妙，尤其飞鸟绣堪称绝品。据说这灵巧的纹路是用仙鹤的绒毛绣出来的，这引得不少爱美的贵妇人前来定做。不过店里人手不够，想要扩大规模还得招募更多的绣娘。一日晌午，一位仪态端庄的妇人站在绣房前张望，孟小玉停下手中的活，赶紧出去招呼：夫人，你是绣娘吗？妇人抿嘴一笑回道：不，我没有那么好的手艺，我是来找人的。夫人找谁？我找孟云。在屋里监工的孟老汉隐隐听到屋外有人唤他名字，便好奇地走出来张望。当他看到妇人出现在跟前时，他像木头一样呆住了。孟老汉揉了揉眼睛，仔细辨认：难道你是巧慧？那妇人见着孟老汉也是不可遏地激动起来，眼里泛起了泪光，随之他便被孟家人请到了屋内。那妇人进屋，伴随着一股让人迷醉又愉悦的香气，让周围的人很是诧异。妇人与孟老汉有一搭没一搭地聊着，孟老汉的眼睛从未在妇人身上离开过，而孟小玉也在他们的寒暄中知道了父辈之间的这段往事。原来眼前这妇人与孟老汉是青梅竹马，年轻时孟老汉的志向是做官，他们约定好孟老汉一旦高中就会娶她进门。可是少年荒唐，黄粱一梦，自打孟老汉落榜后，他担心巧慧瞧不起他，就在心里把这句承诺作废了。而巧慧也是在家等待无果，终究在父母的安排下嫁给了一位郎中。在确实了彼此身份后，他们聊到了重点。孟老汉开门见山地问道：张勇兄弟，怎么没陪你一起来？巧兰的神情突然暗淡下来，她淡淡地回道：我那当家的走了好多年了。其实孟老汉也是早年丧妻，孤家寡人一个，当他听到青梅竹马也孑然一身时，心里不免有些雀跃。孟小玉在一旁看到父亲的神情变化，一下子就猜中了他的心思，于是他从中牵线作媒，打算撮合着对黄昏恋。孟老汉与巧慧本就郎有情且有意，又加上女儿也很支持他们的爱情，很快他们就把婚事提上了日程。成亲当天，巧慧精心打扮自己，她虽然已是五旬老妇，但是依然柳腰花态，风韵犹存。最主要的是她有体香，每到一处一处便香气馥郁。在宴会上，众人提起酒杯纷纷祝贺孟老汉，猝不及防的一个穿着破布烂衫的小乞丐摇头晃脑地混了进来，他身上酒气熏天，腿上还附着伤，那伤口正秘密地流着鲜血，也许是酒劲正浓，他竟也不知痛。老头子不知羞，一把年纪娶娇娘。小乞丐望着孟老汉，嬉皮笑脸地说道。众人看着这乞丐行迹癫狂又年纪尚轻，就没有把他的话放在心上。孟家的下人见状，三两人撸起袖子准备把这厮嫁出去。此时在外面招呼宾客的孟小玉迎面撞见了这个小乞丐，他自有心肠就好，看着乞丐伤势不轻，于是他吩咐下人把他悄悄带到客房里，再去找个郎中为其诊治。由于失血过多，小乞丐在孟家昏睡了两天一夜才醒来。当他张开眼睛摸了摸自己的脸，发现自己已被好心人洗去了身上的污浊，也换上了干净的衣物。这时孟小玉笑盈盈地来探望他，当他看着打扮干净的小乞丐也是眼前一亮，这邋遢乞丐竟如此英俊，
尤其那纤长的鹰眉和挺拔的鼻子，真是气度不凡。他在心里暗想，对方家里一定遭了难才会落魄于此。于是他委婉地问道：“公子，你叫什么名字？是哪里人士？”那小乞丐悻悻地回道：“在下姓柳，字全，山东密州人士，我是逃难到此的。”小乞丐薄而好看的嘴唇抽动了一下，又戛然停止了。孟小玉见对方欲言又止，也没有再多问。孟小玉打小被富养，他不愁吃喝，也爱钻研那些唐诗宋词，像这众长相俊俏、温文尔雅的公子是他最欣赏的。那小乞丐也是洞悉了他的心思，但是他却紧闭心门。在他们攀聊之际，小乞丐神情不冷不淡，让人捉摸不透。孟小玉在小乞丐口中得知，他是在老家逃难过来的，并非来历不明的人。前几天他来爹爹婚礼上闹事，全然是被那热闹氛围吸引而来，说过做过什么竟都忘了。听到这，孟小玉松了一口气。当他得知小乞丐与自己是同乡，对眼前人的好感又增加了几分。赶巧孟老汉也惦记着女儿的终身大事，他们孟家唯有这么一个女儿，倘若有人上门入赘自是最好。他们孟家家大业大，也不在乎亲家有没有钱，只要女儿中意就好。这边孟府上的人也知晓了小乞丐的身份，开始直呼他的全名柳全。经过一个月的休养，柳全的伤势早已痊愈。他在正厅里对着孟老汉跪拜，特别感激对方的救命之恩。眼看对方去意已决，孟小玉眼神十分黯然，但嘴边也没有蹦出一句挽留的话。这时巧慧帮他开口了：“柳公子，你在这人生地不熟的，你打算以后靠什么营生？”柳全面露难色，颔首摇头。巧慧见状又补充道：“我们绸缎庄缺个算账的，不妨你就到我们李家做工吧。”柳全也想留在孟家，但是想着白吃白住也抹不开面子，巧慧这番话给他找了台阶下，他顺势推舟答应了这件差事。柳全在孟府做事周到勤快，这让孟老汉对他颇为信任。日子久了，他也知晓了女儿对他的心意，于是在一次家宴上，他试探起柳全的心思：“柳全，你觉得小女如何？”孟小姐仪态万千，蕙质兰心，是咱们绸缎庄的主心骨，我对她有无限敬仰。既然你对小女如此抬爱，把他许配给你可好？孟老汉捋了捋胡子，期待着柳全的回复。此时柳全激动地抱拳谢恩。在家宴结束后，下人们纷纷向前贺喜，柳全却在四下寻找巧慧的身影。偶一流转，两人四目相对，巧慧慌乱地回躲着他的眼神。自己娶了娇妻，又寻得入赘女婿，这家里双喜临门，孟老汉整日乐呵得不得了。恰好这时有外省的人来跟他合谋生意之事，于是他便远游去寻找新的机会。孟老汉一出游便是四年，虽然期间他与家人有书信来往，但是小慧和小玉始终对孟老汉放心不下。一日疾风骤雨，陪孟老汉出游的家丁突然冒雨回来了，他累得上气不接下气，嘴里犹如含了烫嘴的饺子，嘟嘟噜噜说不出一句完整的话。有人在湖边追杀老爷，快来人去救他。孟小玉一听，也顾不上倾盆大雨，骑上马扬长而去。小玉到了湖边，只见几个衙役的人影持刀立在那儿，乌压压的夜色将一片湖绿色映衬得更加阴暗。衙役让他去认尸，他没有确定，因为他只见到一具被啃咬到不成形的身体，
当他强忍恶心扒拉开衣服，看到那人胸前的疤痕时，不禁放声大哭。那浅浅的疤痕是当年孟老汉逃难时留下的。雨停之后，来到岸边围观的百姓越聚越多，众人小声议论起来，这孟老爷平时待人挺和善，怎么会结下酒家呢？都说这孟老爷福气好，真是福兮祸所依呀。官府先没有让孟小玉回去，而是邀他去衙门细细盘问。第二天一大早，孟小玉又被衙门传去问话，刚到衙门口，有个渔夫和他的伙计抬了个木筏过来，那木筏上盖了块白布，看着挺奇怪的。官老爷，等一下，小的有事禀告。那渔夫掀开白布，诡异的气场在四周散开，一股子腐臭气味直钻天灵盖。本来精神颓靡的孟小玉闻到这气味，清醒了过来。衙役仔细端详了下面前的尸首，笑道：这不是前段时间被小妾和情夫害死的赵老爷吗？这尸体可算是打捞上来了，你们俩有功，跟我来领赏吧。孟小玉突然想到了什么，本来他要回家守灵，现在他有更要紧的事去做。晚上孟小玉编了个幌子，拆下人回去告知柳全部回家吃饭了。实际上他早就回到了家中，并且躲在了巧慧的房间里。夜幕落下，他蜷缩着身子躲在了床底下。这时身着丧服的巧慧哭哭啼啼地走了进来，后面也跟着一个人影。话音刚起，孟小玉就听出来是柳泉。你与那老东西本就是逢场作戏，你伤心什么？你为何要如此执迷不悟？这孟家一家老少都是好人呀，你不要再啰里啰嗦了，等到我大仇得报，我会去找师父请罪的。柳泉扔下一席话，摔门而去。孟小玉用牙齿抵着嘴巴，不敢发出一句声响。随之他瞧见巧慧也变成一团白气飘出了窗户。孟小玉以为家里来了两个妖物，吓得一晚莫敢探出头。第二天一大早，他就去了道观，那庙宇中的道常德高望重，也不爱沾染凡尘俗事，平日只逢五逢七待客，却对他破了例。道常请孟小玉入座，他见对方眉头紧锁，欲言又止，掐算出了事情的来因去脉。他对着孟小玉说道：你家来了两个仙家，一个是来讨债的，一个是来报恩的，念在你一向积德行善，我给你一点提示，剩下的就看天意了。按照道常的吩咐，孟小玉去早市买了两条大黑蛇送到了道观。道常用符咒在他们身上设下一层结界。临下山时，道常扬起拂尘对孟小玉说道：这根飞针你留着傍身，我只能帮你到此，记住众善因得善果。那两条被关在笼子里的黑蛇本来非常温顺，当柳泉走过来，那两条黑蛇立马蜷缩起来，对着柳泉的身影发出，紧接着又吐出蛇信子，摆出一副攻击的架势。柳泉看到妻子滴柳回来两条蛇，不屑地笑了笑。他知道自己的身份已经暴露了，可是仍然装作若无其事地与孟小玉同床共枕。到了晚上，烛火把房间里照得通明，各怀鬼胎的两个人躺在一起，气氛异常尴尬。这时柳泉伸出右手把孟小玉抱在了怀里，说道：你是不是早就识破我的身份了？你一定怨恨我吧？孟小玉见对方全然坦诚，他也直截了当地问道：我爹是不是你害死的？是，你真不是害臊，这是你爹欠我的。这是为何？你为何要这魔作？此时孟小玉咬牙切齿地问道。他偷摸地将手伸到了枕头下，他握住飞针，
准备与对方同归于尽。这时柳泉突然开口讲起了事情的经过，原来他是在峨眉山上修行的白鹤，他们白鹤一族千百年来与世无争，可是近年来猎户们却千翻百计地来捕捉他们，有些仙鹤还是个幼雏就被拔其毛啖其肉，为此他亲自下山来搜寻真相，结果他查到城中有人竟用仙鹤的绒毛做衣服，用动物的痛苦来装点世人的美丽，你说这是何等讽刺。孟小玉听后也是无地自容，他没想到他们家做生意竟然伤害到这魔多生灵，但是他们孟家取完仙鹤的羽毛后便把他们运到山上放生了，这到头来竟是一场误会。恰在这时，提前被孟小玉放在床底下的黑蛇爬到了他们二人的头顶，这厮冷不防地朝着柳泉扑来，柳泉一个闪躲滚下了床，那两条黑蛇也扶着身子紧跟下来。这两条黑蛇是倒是以一起牵引的，既能伸缩开放，也能忽隐忽现。仙鹤虽然是蛇的天敌，但是也架不住对方道术的加持，很快他吃了苦头，被甩出去好几次。站在一旁的孟小玉动了恻隐之心，他把道长刺的飞针握在手上，眼波随着对方的打斗到处流转，他找准时机，手腕一翻，飞针化成一道神符弹出，射到了两条黑蛇的身体里，他们立马变得安静了。因为道术受到了干扰，另一条黑蛇在临死前向孟小玉俯冲过来，孟小玉的腿被黑蛇的毒牙贯穿，很快他便失去了意识。此时柳泉后悔不已，他抱着孟小玉痛苦的哀嚎。这时屋里又飘来一股让人迷醉又愉悦的香气，柳泉的记忆被拖到现实，他看到周围张灯结彩，高朋满座，孟老汉在给宾客们一一的斟酒，他又回到了初到孟家的那一天。巧慧悄悄地挪步到他跟前，小声地问他，师弟，你看清了因果还会执着报仇吗？此刻孟小玉迎面走来，望着他一脸陌生，原来师姐为了让他了解事情的真相对他施展了幻术。柳泉恍然大悟，柳泉不由地感叹，已经成仙的师姐法力就是高强，可是他却对师姐帮助孟家的动机不明，他纳闷地问道，师姐你为什么要帮他们？巧慧笑哈哈地回道，我当初因救了他们父女俩的性命成仙，算是因祸得福了，我这样做是在报他们的安葬之恩呐。柳泉听后在心里发誓，以后做事再也不能如此莽撞了，原来一切都在因果里。邀请大家继续看下一个故事，民间故事，女子出嫁，洞房也发现是熟人，新郎说，等会儿不要害羞，明朝时期，有一个女子叫做张兰，她是个苦命的孩子，娘亲走得早，一直和爹爹相依为命，但爹爹偏偏又是个酒鬼赌徒，在她的童年记忆里，爹爹除了喝酒，就是打娘骂她。兰儿成长中可以说是没有过上一天好日子，每天都是提心吊胆，今天有讨债的人上门来乱砸威胁，明天爹爹又因为输了钱无缘无故的能把他殴打一顿。小时候兰儿就有个梦想，自己要快快长大，能够自给自足时他就要离开这个冰冷的家，所以从兰儿六岁开始，他就给别人打着零工，虽然生活很苦，但他却还是温婉善良，对谁都是一副轻言细语好心肠的模样，所以当地的人也对这个小姑娘颇有照顾，跑跑腿送送信的事儿都交给她，也算是帮忙有个温饱。时光匆匆，转眼间兰儿已经15岁了，此时的兰儿已经出落得亭亭玉立，落落大方，
他完全随着自己的母亲，有着一副江南水乡女儿家的清秀身姿，但因为长年累月的在干活，所以兰儿看起来很是朴素。这天，兰儿正在家里赶工做着刺绣，醉醺醺的爹爹又回来了，兰儿皱了皱眉头，就扭过身子不想搭理。绣，天天在那绣，也莫见给我绣出金子，和你娘一样的没有一点出息。爹爹骂骂咧咧道。兰儿听到这儿，气鼓鼓地撅起了小嘴，不愿意搭理，因为他知道自己只要和爹爹顶嘴，便少不了一顿争执挨打。长大了翅膀硬了，老子跟你说话你耳朵长哪去了？爹爹撞撞地冲了过来，一把扯掉兰儿手中的纹绣扔在地上，用力地踩了几脚。你太过分了，爹爹，这纹绣我是要赶工好换钱的，这马上冬天来了，你连一件像样的棉袄都没有。兰儿委屈道。哼，少在那给我假惺惺，你是巴不得老子死，快给我打酒去，少在这哭哭啼啼惹人厌烦。男子大手一推，将瘦弱的兰儿一把推出了门外。呜呜，兰儿委屈地蹲在地上抽泣起来。此时正是寒冬腊月，外面的冷风刮来，犹如刀片一样的让人难受。兰儿本就穿着单薄，此时更是有些瑟瑟发抖。哭了一会儿，他默默地擦了擦泛红的眼睛，就朝街上走去。兰儿其实心中已不再生气，因为十几年来他都是这样过来的，早已麻木习惯了。一边走一边搓着小手，兰儿紧了紧身上单薄的衣裳，好让自己暖和一些。看着镇上颇为热闹的场景，兰儿忍不住露出了浅浅的笑容。她从小就喜欢集市上的生活，叫卖声、吆喝声，还有孩童嬉戏打闹的笑声，这些在她心中都是那样的美好。他不知道这些人为石磨能笑得如此开心，但却着实让他憧憬羡慕。正看着，兰儿被旁边的一个小贩吸引了。只见小贩在雪地上铺了一张破烂的碎布，上面摆了几只雪白的小兔子，蹦蹦跳跳的甚是可爱。兰儿心中一喜，连忙就走过去，蹲在地上逗弄着小兔子。他笑嘻嘻地轻声道，小白，又见到你了，你们的妈妈呢？说完，他用自己的纤细手指轻轻地碰了碰兔子的小鼻子，兔子吃惊之下，连忙就炸起了耳朵，红红的眼睛瞪着兰儿，看起来煞是可爱。兰儿逗兔子正开心，殊不知这场景正被一个男子看着。这时兰儿刚好起身，就看到了不远处这个直直望着自己的俊朗男子，四目相对之下，兰儿一瞬间慌乱异常，不自觉的脸皮有些发热。他瞪了一眼这个不礼貌的男子，连忙就朝着远处的酒馆走去。哪来的登徒子？这魔直愣愣地盯着人家，不知道这样很不礼貌吗？兰儿心中想到。可话虽这样说，兰儿却是莫来由的心里一阵扑通乱跳。其实他已经到了思春年华，不过他从小日子苦，只会埋头干活，从来没有和哪个年轻男子谈过话，所以此时的他很是疑惑，不清楚自己这到底是怎么了。微小姑娘，酒你还要不要了？掌柜不耐烦地问了一句。哦，要。兰人连忙递过了手中的钱，脸色瞬间羞红，原来是他竟然走神了。掌柜将酒递给了他，兰儿庞佛被人看破心思一样，接过酒转身就走，可不曾想砰的一下撞在了一个人的身上，一股墨香味淡淡飘来，惊了兰儿一跳。他连忙习惯地道歉道，对不起，对不起，我不是故意的。说完这句话的时候，
他才偷偷地抬起了脸，想看被撞的是什么人。可就是这一眼，差点莫让兰儿羞得钻到地里去。因为眼前所撞之人，竟然就是刚才自己脑子中挥之不去的男子。男子嘴角翘起，笑容满面地站定着，看着兰儿羞怯的模样，方才拱了拱手道：“没关系的，姑娘，我故意站你身后的。”兰儿听到这，嘟着嘴凶道：“你为什么要站在我身后？还有你刚才那魔直勾勾地看着我，到底是什么意思？”本身心中有气，兰儿说的颇为的有气势，但不知为何说到后半句时，却是莫名的气势弱了下去。没什么，只是觉得姑娘肤如凝脂，鼻似凝露，观之可亲罢了。那是什么意思？兰儿从小也默读过书，大字不识一个，对面男子说的文绉绉的，他这实听不懂。不过看到男子那一脸笑容，他的小脸又不自觉地热了起来。意思就是说，我看姑娘生得非常美丽，我欢喜之下一时间看得忘情了而已。男子满面春风地笑道。这一下可把兰儿当真是羞得不行，他捏着自己的衣角不敢抬头，声若有闻道：“真的吗？还没有人夸过我好看呢。”就这样，在兰儿羞怯的神魂颠倒之际，竟然鬼使神差地同意了男子去游湖的邀请。一路说说笑笑，兰儿本身性子温婉，男子也很是温和，两人无形间亲近了几分。当兰儿知道男子叫做李文良，是个秀才时，竟然还生出了一丝羞耻感。但好在李文良并不像刚开始那样的逗他，而是很温和有礼，处处都让兰儿觉得轻松愉悦。兰儿这时也才知道，原来李文良已经偷偷上街来盯他好几次了，但迟迟不敢表白，今日实在是忍不住了，所以才会显得有些唐突冒昧。这让兰儿心中小鹿乱跳，心想这大概就是李文良所说的一见钟情吧。从这天以后，兰儿每天的心情都是愉快的，心中都犹如吃了蜜一样的甜甜满满。现在她每天忙完之际，都会主动要求去给爹爹打酒，这让脾气暴躁嗜酒成性的爹爹一时间都有些不习惯。很快，匆匆过去了大半年，兰儿和李文良早已成了无话不谈的小情侣，就差最后一步将她娶过家门了。但让兰儿有些气恼的就是，每当自己提出想要嫁给李文良时，她总是支支吾吾，左顾右盼。那天兰儿实在气急了，红着眼质问李文良，是不是就是借着自己有些文采而故意哄骗她这没见过世面的小姑娘的。不曾想李文良听到这里却是慌乱不已，连连对天发誓，告诉兰儿自己绝对是真心的，但因为他现在有一些难言之隐，所以只能让兰儿再给他一段时间，等他解决妥当，一定会风风光光八抬大轿的将兰儿给娶回家门。其实兰儿的心中也知道李文良是真心的，他只是要一个态度罢了。当听到李文良的誓言后，兰儿也就放下了心中的那一丝火气，答应了李文良自己愿意等他。又过了一段时间，这天兰儿一边哼着小曲，一边开心地绣着一个手帕，这是他给自己的心上人秀才绣的。这时爹爹却是进来了，兰儿当即一惊，就想要收起绣帕，不曾想今天的爹爹却是态度格外的和蔼。哈哈，兰儿还忙着呢，来，快看爹爹给你带了什么好吃的了。说完将手中的一包糕点放在了桌子上，兰儿打开后看到里边满满的一盒花式糕点，愣住了，疑惑道：爹爹这事容不得他不疑惑，在他的记忆当中，娘亲走后他就从来没有吃过这些，爹爹只会骂他打他，
天知道他有多少次看着别的小孩吃这些东西时，只能馋得默默地舔嘴唇。嗨，别多想了，快吃吧，兰儿。爹爹一屁股坐在了旁边的凳子上，看着依旧疑惑不敢下口的兰儿，他叹了一口气道：哎，兰儿，爹爹知道自己这么多年来，这时对不起你，也没有好好心疼你，但现在爹爹想通了，不管怎样你都是我的女儿，我还指望你给我养老送终呢，所以今天特地买了一点好吃的，想当做弥补你的第一步。听完爹爹的话，兰儿心中受的委屈爆发了出来，因为这一刻的她觉得这才是真正的家。正当兰儿有些感动时，爹爹接下来的话惊得他手中的糕点散落一地。原来老爷子说给他找了一个好婆家，对方是当地有名的大户，兰儿嫁过去后绝对吃穿不愁。兰儿听完后却是面色苍白，原来爹爹给他许的婆家是镇上的李大春，对方算可是一个煞星，听说前后已经死了四房老婆。让兰儿伤心的是，爹爹竟然答应了这门亲事。想到这儿，兰儿面色大白，哀求道：爹爹，我可是您的女儿啊，我可是给您养老送终的人啊，你就甘心让我进了火坑就这样死去吗？爹爹。老爷子听到这儿也有些难受，但他随即心一横道：哼，媒妁之言，父母之命，我把你养这么大容易吗？再说了，你一个女儿家迟早也是是别家的，嫁给谁都是嫁，有什么不同？说完大手一挥，容不得兰儿解释。呜呜呜，我就不嫁，要嫁你自己嫁去。兰儿哭着就想朝门外跑去，回来，你皮痒了这是。老爷子一把揪住兰儿的胳膊，将她生拉硬拽地关进了偏房，咔嚓一声上了一把大锁。爹爹，我求求你了，你放开我。兰儿梨花带雨地喊叫着。哼，放了你。我手气最近比较背，欠了赌方刀疤脸50两银子，只有人家李大春家里愿意借给我，但前提是要将你嫁过去。你说爹爹，我能有什么办法呢？说完大步地朝前走去，毫不搭理身后呼天喊地的女儿。当兰儿听到自己竟然是被爹爹给卖了时，他已经心灰意冷，不再喊叫，默默地靠着墙坐了下来。这一刻的他只觉得整个世界都已经没了色彩，只想随着这凛冽的寒风慢慢地死去。正伤心之际，他想到了李文良，这让他心中一热，瞬间眼神焕发出了光彩。对，还有文良，我现在就去找他，他之前总说有困难，大概就是没钱吧，我愿意和他一起远走高飞，我不怕吃苦。想到这，兰儿瞬间有了斗志，他连忙直起身子，趴在门缝仔细地听了起来。当确认爹爹确实不在门外时，他又回到房子中间，想寻找一个坚硬的物体撬开门锁。终于他找到了一个吹火的火筒，这东西是烧火做饭用来吹风的，是个铁器。他连忙拿起来，对着残破的木门就是一堵猛撬，木门砰的一下打开，兰儿连忙顶着寒风就向远处奔去，一路小跑，直到兰儿跑得上气不接下气，才赶到了那个以往和李文良约会的小房子。文良，文良，兰儿焦急地喊道，可久久无人回应他。兰儿疑惑间推开门走了进去，只见桌面上留了一张纸条，兰儿连忙拿起来，一看就看明白了信中的意思。书信上有着一些简单的文字，还有一些蹩脚的图画，这是专门留给他的。李文良信中的意思是，他最近要出去云游一番，有些事情需要解决，让兰儿不必挂念，有缘再相见。兰儿发出了一串痴痴的傻笑声。
一下就把书信撕了个粉碎，因为他看出来了，这和李文良给他讲的那些书中的故事如出一辙。这些负心汉都是招呼都不打随便留一张书信就消失无踪，再也不见其人。可怜的兰儿此时才真的是心灰意冷，毫无生恋。这时门却被人踹开了，在这里呢，刘管家，我就说我能找着这小妮子的吧，这回他交给你们了，任凭你们处置，我可就不管了。老爷子献媚的声音传来，这时叫人听着恶心。兰儿还未来得及反应，就被门口冲进来的几个人一下五花大绑起来，几人扛着他就往外走。原来是刘家的人过来要带他去成亲了。兰儿恨恨地看了一眼身边那犹如小丑一般的爹爹，他默默地闭上了双眼，只叹天意弄人。神思恍惚间，兰儿就被带进了刘府。此时的他已惊醒如木偶，不再反抗。身边的几个红娘给他又是擦粉又是穿着新服。很快打扮完毕了，兰儿看着镜中的自己，一时间也有些痴了。他默默地抚了抚自己的脸颊，镜中的人儿是如此的美丽，仿佛不是他一样。看到这，他又想起了李文良，想起了和李文良在一起的点点滴滴幸福时光。随即他趁着红娘不备之时，偷偷地抓住了桌旁的一把小剪刀，放入了自己的胸前。他已经想好了，既然天意弄人，那的张兰儿宁死也要留个清清白白。很快在锣鼓喧天当中，匆匆的就走完了繁琐流程。此时的兰儿一个人默默地坐在床尾上，流着一串又一串的泪水。他此时不再害怕，也不再紧张，只想慢慢地等着自己那能勾肠破肚的夫君李大春好和他同归于尽，也免得他再祸害其他的女子。正思妇间，一阵轻微的脚步声响起，只见一个男子慢慢地朝着兰儿走来，一步一步越来越近。此时的兰儿也开始紧张起来，她紧紧地握住手中的小剪刀，就等着掀开盖头的那一刻。呼啦，盖头被挑开了，兰儿来不及思索，拿起剪刀就向前刺去。混蛋，你去死吧。兰儿发疯一样的一边尖叫一边拿着剪刀往前冲。啊，兰儿，一声惊呼传来，打断了疯魔般的兰儿。他停下了手中的动作，一脸难以置信地看着眼前的男子。文良，你是文良？兰儿瞬间红了眼眶，他现在还是懵的，不知道眼前到底是什么情况。李文良却是一把拥住了他，将头埋在他的发间，深深地嗅了几口。正当兰儿委屈地想要质问李文良是什么情况时，李文良用手指在他的背部一笔一画地勾勒起来。兰儿一惊，停下了手中的动作，不到一会儿他就明白了李文良的意思。李文良是说，等会儿不要害羞。这是什么意思？兰儿羞红了脸，刚准备询问李文良，却见他比起一根手指放在嘴前，发出嘘的一声，随即红着眼深沉道，要相信我兰儿。说完又一把将兰儿抱在了怀中，但却偷偷地给兰儿手中塞过了一张纸条。兰儿连忙紧紧地握在手中，一时间心乱如麻。哈哈，小娘子，你可真是生得美丽呀，快来让卫夫好好的亲热亲热。说完，李文良又像疯魔般的冲向了兰儿，三两下就将他给扒了个精光。随着一声痛呼传来，兰儿紧紧地抱住了男子。啊，兰儿突然一声尖叫，一把推开了身边的李文良。原来此时的李文良早已没有了刚才那风神俊朗的模样，而是成了一个遍体生疮、脸如盆大的怪物。对方拳头大的两只眼睛正猩红地瞪着自己，
兰儿这十倍惊得魂飞魄散。嘿嘿，老李，你吃完肉了，终于该轮到我喝汤了。只见眼前的怪人发出了阴恻恻的笑声道，哼，畜生，你迟早不得好死。又一个声音传来，让怪物的声音戛然而止。这些景象看在兰儿的眼中，却更是让他吓得颤抖不已。因为眼前的怪物一会儿发出阴恻恻的声音，一会儿又传出李文良的声音，兰儿瑟瑟发抖间连忙用被子卷住自己，拿着小剪刀颤抖地指着怪物，你是什么怪物，不要过来。嘿嘿，好一个细皮嫩肉的小娘子，老子憋了这魔酒，今天终于又能尝到滋味了。说完，两尺长的大蛇头呲溜一声，口水漫天飞散，只让人看到恶心不已。怪物朝着兰儿而来，坏笑道，姐姐，小娘子莫怕，畜生给我滚开。兰儿慌乱之时，怪物的身体又传出了李文良的声音，只见已经凌空而起的怪物竟然身子一个极其扭曲的姿势再次翻转，直直地将地面砸出了一个坑。混账，你小子想死，每次都要和我争，最后还不是要乖乖顺从我。怪物一边怒吼，一边一拳打向自己的胸口。李文良的声音戛然而止，当场喷出了一口鲜血，顿时腥臭味儿漫散而来，熏得兰儿呕吐连连。记住我说的话，兰儿。李文良断断续续的一句话传入了兰儿的耳中。兰儿这时回想起了和李文良在一起的点点滴滴，也想起了刚才洞房前李文良所说的话，瞬间他不再慌乱了，仿佛明白了什么，他选择相信李文良愿意陪他赌一把。兰儿妩媚一笑，朝怪物勾了勾手指道，哼，我可以答应你，不过你不能再伤害文良。小娘子放心，我老黄一定让你满意。怪物说完迫不及待地扑了过去。正当怪物一脸的意识，只见兰儿将手中的一张纸条贴在了怪物的胸膛之上，随即用身旁的小剪刀一刺而出。啊，怪物吃痛的一跃而起，他看着兰儿道，你竟敢暗算我，你以为我不敢吃你不成？说完怒吼一声，就张开了自己的大嘴，想要将兰儿卷入其中。忽然扑哧一声，怪物摔倒在地，身上冒起了阵阵青烟，原来他身上的那张符纸燃烧起来。怪物痛苦地喊道，该死的，是冷炎咒。地上的怪物不停地抽搐扭动着，身上的经文声却是越来越大，青烟也越来越旺盛，纸烧得他满地打滚，声音越来越小，不一会儿又转为了李文良的模样。文良，你没事吧？兰儿担心道。不要过来。地上的李文良大吼一声，顺手捡起地上的剪刀，对着自己的胸腔又是连扎三下。啊，又是一声极其诡异的嘶吼声传来，李文良面色发白，哇的一声吐出来了一个球状物体，在地上一阵蠕动，不一会儿竟然变为了一个寸许长的癞蛤蟆。只见蛤蟆身体黝黑，落地后还想往李文良的身上钻去，但李文良迅速扯下身上剩下的半张符，一把摁在了蛤蟆的身上。不不，在一声惊恐的喊叫当中，剩下的半张符文无风自然，瞬间把蛤蟆烧成了一阵青烟，随风飘散。咣当，李文良摔倒在地，再也爬不起来。此时的兰儿再也顾不了其他了，连滚带爬地跑过去，就抱着文良失声痛哭。过了好久，李文良面色苍白地睁开了双眼，当他看到抱着自己的兰儿时，欣慰地一笑，用手艰难地勾住了兰儿的脸颊，轻轻抚摸道，辛苦了兰儿。原来呀，此时的男子才是真正的李文良，
前些年李文良进京赶考，那一天因为雨水过大，他慌乱间就来到了一个寺庙里避雨。当时看到一个垂垂老者冻得瑟瑟发抖，他好心之下就想要去帮助，不曾想老者竟然是一个妖物蛤蟆。怪物利用李文良的善心，诱骗他交出了自己的心头血，所以直接寄生在了李文良的身上，和他共用一个身体。从此以后，李文良就变成了半人半妖的怪物，他每日只有四个时辰是清醒状态，也就是真正的李文良。这也就是他每次和兰儿约会的那段时间，剩下的时辰都是妖物蛤蟆化作的假文良。李文良的每次娶妻都是怪物出的主意，因为他生性贪淫。真正的李文良虽然被压制在身体之内，但蛤蟆的用他身体做的这一切让他痛苦不已。这么多年来，他想尽了各种办法对抗这只，但都无果。这几次他外出一直陪伴心上人兰儿，还有就是去寻求解决之道。金光寺的高僧给了他一张符纸，让他找机会除掉怪物。本来李文良今晚是没有抱指望的，因为假如新娘是其他女子，他根本没有机会在怪物放松警惕的时候下手。当李文良看到兰儿的那一刻，便偷偷地用手写的方式告诉了兰儿。兰儿果然没有让他失望，虽然柔弱，但却是胆大心细，在关键时刻给予了蛤蟆精致命一击，帮助他彻底解决了后患。明白了事情的前因后果后，兰儿和李文良紧紧地抱在了一起。这一对心上人在历经各种艰难困阻后，终于如愿地走到了一起。后来娶了兰儿之后，李文良就继续走上了读书之路，在第二年就高中了状元。夫妻俩一心为民，勤勤恳恳，在当地成了一段佳话。又过了一年，兰儿给李文良生了一对龙凤胎，当他开心地想要将这好消息告诉自己的爹爹时，才知道爹爹之前喝酒居然一脑袋栽到了路边的粪坑里，就这样羞人的死去了。故事到此结束，谢谢您看我的故事，您在下方留言，记得要订阅加分享，谢谢你已经看，下期您视频见，再见。